再来看苏丹红辣椒粉的经济是继续咧炒。新北市是大声宣布讲，学校的营养午餐停用辣椒粉甲咖喱粉，这个县市嘛讲要禁用。不过营养午餐的业者是向政府应该详细把关，直接让业者来知影讲，即马到底佮有啥物原料甲原酒是会当用的。 煮正好的料理，一粒一粒装入去餐盒仔，准备送去学校。伫新北市十指这间团膳业者，是湘北家人真侪间学校营养午餐供应商。伫前日刚收到新北市政府的通知，即马开始袂使使用咸姜仔粉加咖喱粉来调味，随调整大料区的使用产品。业者是讲，禁用咸姜仔粉差不多无影响，毋过咖喱粉伫校园团膳内底，平均一个月会出现2至3届，所以会甲营养师做伙调整菜色。我们也相当担心说，如果说雪球越滚越大，会不会去影响其他的这个调味粉或是一些加工调理的这些食材？ 6都当中，新北市政府初六大声宣布，含文全市各级学校要求午餐减慢使用咸姜仔粉加咖喱粉这类调味料。台北市嘛同齐调整，市长周万安初一中昼也去小学视察，了解营养午餐供应状况。同市甲台中市政府也拢要求学校停用咸姜仔粉加咖喱粉调味。尚无法确保产品全面下架回收。为了维护校园午餐安全。 台中市学校营养午餐自即日起暂缓使用辣椒粉以及咖喱粉。我们是所有的学校有去清查过，我们等于说有去追溯这些事情是目前学校是没有的。6都当中，高雄、台南表示暂时是无调整，其他县市嘉义县、花莲县、嘉平湖、连江也无要求停用。对于各地方政府做法无同，卫福部是讲，针对违规的苏丹红产品，最近就会完成流向的追查。 营养午餐的这一部分，因为小孩子去吃辣的这个习惯并不普遍所以我们是尊重地方政府的一个处理的方式。卫福部强调，苏丹红事件甲其他食安无同，无可能一件咸姜仔粉查到无合格，就全面禁止进口，而安尼会使市场会欠缺。目前除了追查违规商品的流向，边境无合格，一律退运销毁。调查合格也是会进口。记者综合报道。